咱先吃饭吧。啊。马总，你怎么也来了？哎呀，什么事儿啊？国安的人，查贾长安的事儿。贾长安出事的时候，我都还没入职呢，找我问什么话？不清楚了。那，马总，对方等着呢。啊，你跟他们说一下，我这儿聊两句话就过去。这真挺抱歉的，他们不让私底下讨论。好，没事儿，回头再聊。那我先过去了。行，你先吧。哎，老郑啊，中午一起吃饭。啊，行，好。你好。马上王总是吧？啊，对。哎，怎么样？老六他们在隔壁的办公室跟我们同步推进工作，这工作量比我们想象要大啊。贾长安出事那天啊，好多人都不在工作岗位上，什么请假的、出去跑业务的、出去开会的，加起来能有100多个人吧。怎么着？你还郁闷？我们不得在这儿耗个3天3夜呀？还不都是为了掩护你？是，你们辛苦了。行了，别耽误我们时间了，赶紧下一个吧。那不行，我这才刚进来2分钟，现在出去不合适。哎，下一个是谁？苗飞。喂，会议室，马上来。你怎么上去这么久啊？我刚才有组数据，怎么也弄不明白。行，那我们吃饭去啊。这次我请客啊，别跟我抢。谢谢。咱们刚才问你什么了？哎呦，别提了，搞得跟贾长安死在我手里似的。贾长安不是自杀的？对，不懂，可能排查就是这样的。他们也问我出事的时候人在哪儿。那你当时在哪儿啊？我感冒发烧请假了。那你岂不是没有不在场的证明？哎，马总，这个玩笑开大了。你肯定没什么事儿，但是我就惨了。怎么了？我爸不是跟苗总认识吗？给他们家跑了10几年的运输，现在苗总又牵扯到了贾长安的走私案，连我爸的公司也被国安给查了。我现在也是，哎，那词儿叫什么来着？啊，连带怀疑对象。啊，连带怀疑对象。几万用。行，就这些。你那天入司的时候是杨迅带过来的，我还以为你是庞一山的人。听你这意思，你跟庞总不对付？没有，谈不上不对付。庞总是主管我们技术，但是如果让我来评价这个人的话，他就是个官僚。怎么了？这么大的怨气啊？很多事你知道。老苗总在位的时候，哎呀，庞一山每天那个抱大腿的样子，我见得太多了。现在老苗总离职了，那影响力自然就不够了。你是他介绍来的人，多少要注意一点。刚才你跟我说你父亲被查的事儿啊，以后在公司不要再说。哎呦，那倒还真。
真是啊。杨迅啊，杨迅你也要防着点。怎么了？他跟庞一山那是你一血一的，小淼。可是杨迅不是和玉浩然走得挺近的吗？嗨，你就这么信任我？不好把你卖了。哎呦，开玩笑，开玩笑，我就是个办事的，哪门哪派我都不掺和。你苗女士，苗女士，想起来了吗？这个问题你们已经问过我了。我理解你现在的心情。每次这些事情被提起，心里的伤疤就好像被揭开一样。我没那么脆弱。先是来我家问话，现在又来顶华。我知道自己有义务配合你们的工作，可现在这种情况真的已经对我造成了困扰。求你理解，我们也是。我父亲心脏病犯了，现在已经住院了。鼎华是他一辈子的心血。他要是知道自己的员工正在一个一个接受国安问询，我真的担心他受不了。我们理解你的心情。问询这件事，不要让苗老先